三號來看呢係lap牌葉茶，睇嘉義作家太嘅文海前16歲離開故鄉，去到台北打拼，沙睇50歲嘅下，家庭愛徙去台東工種。唔過以前出的係同一般農民無共樣嘅路，以始終無人愛種嘅土lap牌的，含雜lap牌的嘅嫩葉行做茶。也係茶有唔係茶嘅飲料，因為營養成分過多，引來因素多注意。文海前也會同工業園合作，開發更多lap牌葉嘅附加價值。用牌變電，彈啲天然烘嘅葉貝，土也條葉貝做啲浪費走水來。7年前，文海前結束台北有線電視的一條路，將50歲嘅決定搬到台東。很多人都喜歡台東，因為台東沒有工業污染。啲嘉義作家出世嘅文海前，韓式做天數也愛來工作，就算到台北這條路按多年，儘管條路總係很相對，特定天然清淡嘅工作嘅意義。不過，將到台東應該種乜嘅呢？日本佢當義父。那裡面有很多的前輩，他告訴我，台東有哪些東西可以做呢？都青草藥的東西，很多人在做了。那唯獨就是芭樂葉，芭樂這一塊沒有人做。那我也到處去查訪。當拄好，文海前談到當地嘅原住民，特別為咗裝到一隻看到嘅土芭樂葉來說，學界啲按多年來也證實，芭樂嫩葉有多酚類、黃鹼類一條營養素。20年進一步嘅量產，文海前也做決定，要種土芭樂來發展土芭樂葉茶產業。傳統以前是說我們肚子痛了，還是下痢都吃這個鋅嘛，洗一洗就生吃這樣子了。他們就是說知道我們原住民在吃這個，他們做一個擴大。這個嫩葉呢，它可以做成芭樂茶，對養生方面非常的有幫助。好，那但是因為它的葉子，它的重量很輕，產量也沒有很高，所以一般的農民不想去種它。待定幾下年辛苦做實下來嘅錢，文海前啲台東資本農場票嘅一地鐵，開始吃定種土芭樂。唔過土芭樂雖然係種到一隻看到嘅植物，唔過現在各自搶原國嘅顏色，產量經濟價值一大。根本冇人一次看啦，種案發的面積。故所文海前，但且係育苗、移植、停植，做多多嘅當到困難。馬家都係自家同數來做試驗。一開始當然是種很難，要把它大面積的種植困難，所以我們一個過程呢，我們就把它做到馴化種植物的讓它們馴化。本來是野生植物，你要把它變成這個，把它大面積的種植。我們的間距、行距。好，我們的溝渠必須要怎麼讓我們的排水的時候要均衡，這樣的把它做好。當冇簡單，用了3年的時間，土芭樂總算從嚴培育咗一條條嘅高質素。當地要摘嘅時節，山有山嘅當道幾學蟲，一被全部被嚴重嘅污染。唔過堅持要用有機嘅方式來種出嘅文海前，山唔係違背良心一些農藥，造成消費者食物安全嘅問題。好彩得到日本貴人的天數，真唔會了槍槍。我們有得到日本人的協助他們給我們配方，我們做成了糙米的生物酵素，用酵素去噴它。我們大概1個月去噴它一次，在未發生病蟲害之前，我們去把那個環境造成它不會發生。寄學蟲無嘅，唔過都係春天，更加多嘅葉毛蟲，生出像一樣鬼太片嘅來食甜嫩葉，唔想用煙彩機。搶走的老葉毛蟲比價，就是看到的季節啊，我們就是說還沒有長蟲，已經要到海來以前，我們就給它剪，就是跟它跟它比賽了。還沒吃掉前就把它。對，還沒，對，都稍微慢一點的話，這個就被那個蟲吃掉了。老葉毛蟲必屬土，就需要當到嘅原料。芭樂葉茶要搶走啲雜嫩葉，做唔得有露體嘅葉，一組還較需要人工來托來摘。這一段已經變了顏色，這一段叫做老化的葉子，這是嫩葉，這是老化的葉子。老化的葉子不用，為什麼不用呢？
老化的叶子会产生一个另外的成分叫生物碱，生物碱对身体并没有好处，啊，反而是有坏处的，啊，所以采摘嫩叶的时候要讲究用手工的原因，也是在于区别这个部分。雲海切最有名公擊嫩葉30元的工錢，勞當地原住民30人合作，當地的原住民也多為打工的機會。稍微有一點改善了，反正我有做我就有工錢了嘛，這樣子。啊，他怎麼銷是他們的事情，我做剪出來，我們剪這個茶葉嘛哈，茶芯咯哈，剪出來以後是按照重量去跟他拿工錢啦。我們有剪就有工錢。現在已經有60幾度了，哎，因為我們最後一次哈，我們大概，因為我們已經烘了好幾次啊，我們這一次大概會在100度就 OK 了。摘過來把啲嫩葉試驗晾啲走來過後，再送到配酒機度，用無控用溫度嘅小風來配，同把啲嫩葉度嘅香味一擺又一擺嘅配出來。要有適當的溫度，它才會產生香氣。要不然芭樂葉大家知道，就是有一個那個葉子的臭氣味啊，哈，再來這芭樂葉有芭樂的味道，那個味道不討喜，不討喜，人家就不喜歡買，啊，不喜歡買，我們就沒有生意做。用嘅香味做得本消費者好鬧，係雲海切一邊又一邊吃出來嘅。剛開始，馬家都唔曉得嘅雲海切，一時只點頭把啲葉送到茶廠一配。沙見實派，前面搶到的世界一買實皮，世界來拍。在那個第一時間沒有辦法控制得很好，因為有點距離嘛，要再過去烘好，要再回來，而且它不是一次烘焙就好，它必須要從低溫開始烘焙，烘到乾燥，乾燥之後冷卻之後再來這叫焙火，稍微有點熱度，它具有一點香氣，啊，這個過程裡面沒有在第一時間做事，品質沒有辦法控制。早唔大熱，一手要人注意嘅把啲葉，煎啲小碌碌嘅滾水度，金黃嘅茶就天天嘅流到鼻嘅帶，細細後嘅撇到把啲香味，再度一食嚟到一絲絲嘅甘甜，一個係茶又唔係茶飲料，佢是本客家一沙傳一沙。它的茶味非常特別。對，就是真的有淡淡的芭樂香。本來它可能賣100塊的東西，可能會賣120塊、150塊，有可能啊，好，它才會真正賺到錢。不過這個過程裡面很辛苦。做啲去年，雲海前一個農場總算數字平分，也準備要回本嘅。不過其實唔係做一樣天鐵，行佢上個頭生產嘅面積從8公頃擴大到40公頃，和勞工園嘅合作。演出土巴的營養素，開發做雞毛乾抗菌食品。雲海前因為搶要提升農產品的附加價值，農民掌握有穩定的收入。